Hello， 大家好，请敢宝说嗨。我们今天呢，在南加州天气非常的好，我们在我们的后院，所以呢，天气非常的好，艳阳高照的，所以我们决定在外面给大家打开玩具。今天呢要介绍的是这一组培乐多白雪公主玩具组。我们其实只有前几天买，但敢敢每天都放在她包包里面，所以呢都有点手坏了。然后它有，你看一下，它是可以互换的哦，身体裙子那个部分是可以互换的。然后它是迪士尼白雪公主孩之宝出的，它这组还蛮小的，是白雪公主哦。对啊，有蝴蝶。然后呢，在这边的话有介绍说怎么玩。它还可以盖印章，印章里面就会有像花花啊、皇冠等等等，然后你还可以混合着其他一起玩哦。那这一组其实应该是出了一阵子了，因为培乐多的还蛮悠久的。OK， 所以我们现在马上打开来。OK， 我们打开来吧。所以这一组呢，还蛮好看的，有两个杯子，好可爱哦。刚刚之前的最爱，不知道他现在还喜不喜欢。然后下面呢也可以盖印章，然后在裙子这边可以打开来，看一下。哇，好特别哦！其实还蛮酷的哦。你干嘛用钱？妈妈。好。我看不掉我配的。好，等一下好吗？好。所以呢，它的这个 Play-Doh 呢是会发亮的哦。我们打开来看一下。我要打开这个。好，请你帮我打开。哇，真的好亮哦！有配一点亮粉，但是 Play-Doh 呢，马上就要关起来哦，因为哇，这个好漂亮啊！我们看一下这个蓝色的也是有点发亮，因为如果你没有马上关啊，就会硬起来，就会硬硬。好，我们现在看看怎么玩哇。其实呢，我不是很喜欢在家里面玩Play-Doh，因为呢，我要帮人外接。我们家是地毯，然后他们两个其实都还蛮小的。那等一下，这个还蛮新的，好吗？用吧，那怎么用？用这个好了，你先用这个 stamp， 那很大的，然后带着这个，很可爱哦。这里面有一个皇冠，皇冠要怎么拔？其实他们有的人呢，对我们那个工具，卖工具的话呢，就会，你看这是皇冠，那它做的有点丑。然后还有什么？好可爱。所以呢，我再用了一次，我这次拿了刀。哦。刀这样子比较漂亮。刀别刀，你想戴它？皇冠。皇冠，我觉得白雪公主不是戴皇冠的吧？她只她是裤子。有个爱心。把你的头挡到我的太阳哦。哇，这个你太阳，你这个比较好的。很可爱的爱心哦。哇，谁呀？兔子啊。爱心。好漂亮哦！我们它好漂亮哦。它是掉了。然后其他人就不一样。它是大瓶的。对啊，对了。哇！我看到这个，太棒了，太烫了，太烫了，太烫了。来，再玩可爱一些。我要用土球。来，那我们把东西用到了。那不要爆，因为我现在用不掉了。对啊。好啊，那应该是要的对吧？那个对吧？我让它开多少？应该是可以一点点。好的。也要买一个。
这样子完成了，我看一下。所以呢，这就是我们做的白雪公主。妈好搞笑哦！妈咪不太会做，我觉得，所以其实还蛮好玩的。但是我觉得 ，oops， 真的不是很会做 ，oops， 然后这边都用出来了，而且它这个一直掉，然后它的皇冠还是有做着的。OK， 那我们今天这一组呢，培乐多，我们就介绍到这里咯。其实我觉得有点失败。OK， 那今天谢谢大家，金刚宝说拜拜。拜拜。